好，观众朋友，下午时间了，我们来关注一下目前在台风目前的最新动态了。我们来看到卡努台风啊，现在整个台风的外围环流正在影响的是北台湾这个地方。好，环流带上来之后呢，整个北部的山区现阶段雨势都不小哦，尤其现在整个降雨热区，第一个就是北台湾的阳明山，阳明山的小油坑现在累积雨量来到了141毫米。另外一个地方是在中部地区的山区，南投的信义乡雨量也来到了97毫米。不过啊，现阶段来说，西边跟东边是两样情，在东边部分，刚刚中午12点半，台东已经测到了38.5度的高温，因为沉降效应，所以现在在东台湾天气是非常的热。好，我们来看到最新一报的警报单，目前来看到这个台风真的走得超级龟速的，现阶段到了中午将近2点的时间了，目前它还是在台北的东北东方将近350公里的地方，一个早上就龟速移动了20公里而已，而它现在时速每小时只剩下3公里，所以可以说走得非常的缓慢。好，从影响时序来做观察，也因为这个台风走得慢，所以本来是预估今天下午2点钟就要触陆的，但是现在暴风圈要往后时间延长了，大概在傍晚5点钟的时候，这个暴风圈才会接触到台湾的东北角的陆地，所以接下来呢，触陆之后，大概今天的晚间深夜11点左右，它涵盖的范围、影响范围就是比较广、比较大的一个时间点，要到明天大概是下午5点钟左右呢，它才会慢慢远离。好，所以呢，接下来出陆之后呢，傍晚过后开始，包括宜兰，包括在北海岸，包括整个北基都会受到强风豪雨的影响。另外在晚间呢，西南风吹上来之后，包括在南部的恒春半岛也会开始感受到豪雨的威胁。所以这个台风从今天入夜过后到明天清晨，就会是影响台湾最剧烈的时间点。我们从雨区预报来做观察了，这个雨接下来怎么下？接下来今天傍晚开始到晚间呢，整个雨势都会加大，尤其是在山区，包括在中南部的山区也会出现豪雨的情况。另外在北台湾，尤其是整个暴风圈触陆之后呢，北台湾强风豪雨要特别留意。还有在恒春半岛一带，在南台湾的部分来说，接下来也会是发生豪雨的区域。这个雨势会一路下到明天，明天的白天呢，到了上半天、下半天过后，暴风圈慢慢远离台湾之后呢，北台湾的雨势会率先趋缓，但是中南部的雨势还是蛮强的。要到明天的晚间过后呢，这一波的雨势才会慢慢全台湾去减缓。但是不要忘了，山区部分还是要特别留意，尤其西南风吹进来之后呢，山区的雨势还是蛮大的，所以这个台风呢，先从北部开始影响，接下来就是中南部也会跟上来，全台湾都会感受到降雨的几率。那今天跟明天要注意的地区不太一样了，我们从时程表来做观察。今天来说，主要是中部以北，再加上南部的山区要注意大雨，甚至是豪大雨发生的几率。好，不过呢，到明天开始就转为在新竹以北的部分雨势会趋缓，但是中南部就会开始下大豪雨，尤其是山区要特别留意。甚至在低洼地区，在海边都要特别小心。那这个风雨都会蛮强劲的，尤其这个台风，不要忘，它毕竟它现在还是中台上线，所以从风力观测来做观察，这个风力依旧是不容小觑的。在外岛部分来说，现在已经测到了12级的强阵风。另外，首当其冲的东北一带呢，包括在北海岸，包括在兰屿绿岛这边，都有可能出现10到11级的强阵风。另外，在大台北地区市区也会出现7到9级的强阵风，所以在北部这一带要小心强风的威胁。那至于在外岛地区也要特别留意，还有在恒春这一带也有可能出现9到10级的阵风。好，所以我们总结一下了这个台风的整个观察重点。接下来傍晚之后呢，暴风圈就会开始接触到陆地，所以包括北基，包括在宜兰地区，越晚风雨就会越大。因为整个环流都进来了，影响到的包括山区的部分，中部的山区，接下来呢，晚间过后开始雨势也会增加。另外，在东半部要提醒大家，还是蛮热的，尤其焚风的效应，中午就出现了38度的高温了。所以呢，东台湾的部分虽然说雨不大，但是温度真的非常的热，要特别小心。这个台风接下来入夜之后到明天清晨就会是影响台湾最剧烈的时候。那因为它走得非常的慢，傍晚才出陆，所以北台湾明天有没有可能再放一天台风假？今天下午到晚上就是观察的重点。好，台风动态先提供给大家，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寰宇新闻 YouTube 频道，并且开启小铃铛，随时掌握全球时事与最新趋势。